4月27日，黄药师曾江在香港防疫酒店猝然离世，震惊娱乐圈。随后港媒采访了曾江的家人，得知曾江在去世前一天就已经感到身体不适，要家人送药过来。曾江前妻邓巩碧称，女婿从娇娇那里取了药后就送往酒店，但不知道药最后有没有送到曾江手中。27日早上，女儿打电话给曾江，结果没有人接听，于是她要求酒店员工去拍门，但是拍了15分钟都没有人应声。那时候女儿已经意识到不对了，要员工开门查看，但员工却说不能开门，要等卫生署同意后才可以。然后女儿又打电话问卫生署后，员工才打开房门，但那时候曾江已经没有气息了，才选择报警。曾江晚年身体不佳，患有痛风等多种疾病，一直要靠药物维持。如果员工早一点开门，或许会是不一样的结果吧。